花莲在春节期间的天气还算是不错的，不少民众都把握机会到处走春。位在吉安乡的限定古迹吉安庆修院，除了除夕休园之外呢，其他时间呢都是开园让大家来参访的。而累计初一到初五呢，也超过万人次来拜访，同时还发放了200份限量的虎年开运金币，开园一个小时就索取一空了。位在吉安乡的花莲县定古迹吉安庆修院，29日连假就开始由游客涌入。除了除夕休园，连假开园至今已累积突破万人拜访。根据园方入园人数统计，大年初一恢复正常营运，搭上雨过天晴，阳光乍现，走春人潮涌入花莲各大景点。初一、初二到初四都约有2500上下的人潮，而累计6天则约有11000多人入园。庆修院执行长陈义正表示，今年春节连假受疫情升温影响，以往周围道路车水马龙，汽车停满至百米外吉安路，今年人潮车潮状况相对流畅好掌控，游客也很自觉保持社交距离。而每年春节发送印有当年生肖的虎年开运金币，初一至初五每天限量发送200份，享有庆修院金虎等图案，上午8点半开园发送，每天都在1小时内完送。执行长表示，民众若错过不要难过，只要在园区消费满500元，仍可索取限量虎年开运金币，欢迎民众前往。记者蒋邦彦，吉安乡报道。